要请我吃饭呀？我要请你吃饭。行，那咱回家吃吧，在外边吃都不划算。回家吃，我就要在外头吃。大家好，我是梦瑶。今天呢，我打算和小郭一块儿去看看冰箱。因为我们家的冰箱嘛，管道坏了，然后也没有再维修的必要了。昨天呢，小郭也把尺寸量好了，所以今天呢，我们打算去看看有没有适合放在我们家厨房的双开门冰箱。昨天呢，我还在发愁，什么事儿呢？就是买了新冰箱以后，我们家这个旧冰箱怎么处置呢？然后昨天啊，正好有个网友给我留言说可以以旧换新。我一想，哎，对呀，这不挺好吗？所以说呢，我们呢打算去看看有没有就是说跟我们同品牌的比较合适的。小郭，我们走吧。行，我们走。小宝，妈妈带你去逛超市好不好？好。你开不开心？真棒。瑶瑶啊？那个我想跟你商量一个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你说。就是今天咱不是去买冰箱吗？啊。就是这个钱我来付好不好？你就不要付了。那肯定是你来付啊！你还想着让我付钱呀？我没有想着那以后你也是这个家的一份子，对不对？你也得用啊。是啊，我就是这么想的，所以我要付钱。行。行，好，我们走。从没想过你能出现我的生命里，让我的人生时刻充满无限生机。用你真挚的情感温暖我的心底，有你的每一寸时光都分外美丽。从没想过。我觉得这个还可以。你觉得呢？你定就行了，瑶瑶。小郭，我们就要那一台怎么样？我觉得挺好的，瑶瑶。那台反正刚才人家介绍的也挺好。我也觉得挺合适的。而且还能把旧冰箱给。主要是吧，它那个下边是分层的，我觉得挺好。以后给孩子放点那个冰激凌啊，就不用和那些肉啊什么之类的串味儿了。一块放。行啊，你决定就行。哦，那你在这儿陪孩子玩一会儿吧，我先上趟厕所。行。咱回来再说哈。行，好。好。瑶瑶，你来了。那个你从这里看着孩子吧，我这就去付钱去啊。不用了。怎么不用了呢？咱都说好了，我去付钱，你从这里看我孩子，我这就结账没事，那个你等我一会儿，我马上回来你别太傻了。没事，我不会多付钱的。怎么办？他待会儿回来会不会生我的气呀？妈妈。你怎么了？瑶瑶，我生气。生气了？谁惹你了？你惹我了。我惹你生气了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怎么能提前把这个冰箱的钱给付了呢？咱不是说好了吗？这个冰箱我来买。哎呀，没事儿，这次就我来付吧。等下次我们家再换什么大点的时候，再该你付，好不好？你这样会让我感觉到我特别没用。没有，你不要这么想，你比很多人都优秀。我自己啥样，我自己知道。哎，你在我心里就是最好的，不要这个样子了哈。我生气就是这个样子。好啦，咱不生气了哈，我保证下次一定让你出手，好不好？可是我还是生气，我要把钱转给你。你要是给我转钱，我也生气了。那你这样。哎呀，没事儿，好了，冰箱买完了，明天可能就送到了，到时候你帮忙搬一下，行不行？瑶瑶，我想请你吃顿饭，咱俩认识这么长时间了，一直都没有请你吃饭，今天是恢复堂食的第一天，我请你去吃个饭吧。你要请我吃饭呀？我要请你吃饭。行，那咱回家吃吧，在外边吃都不划算。回家吃，我就要在外头吃。哦，就在外边吃啊？你今天怎么这么任性啊？我就任性，我就要在外头吃。那行吧，那我们要不去吃碗面吧？吃什么面？我不吃面，我能让你吃面吗？
我们去其他地方吃。去其他地方，你想去哪里啊？我们去个带星的地方吃。我不去那里，那多贵呀，没有这个必要。那反正就是不能去吃那个。那这样吧，那边有家烤鱼不错，咱要不就吃烤鱼吧，正好宝宝也喜欢吃鱼，行吗？吃烤鱼啊？哎呀，没事没事，走吧。好。走吧走吧。